我不知道我变得到这种程度，不是，头里面全是泥。你知道这个淤泥啊，你没下去，你们不知道，它是这样卡在你的皮肤里，抓住你，抓住。我跟他一直在玻璃啊。我们真没想到能赢你们赢得那么顺利，真的还挺。我也没有想到，刚开始挺虚的。我也没有想到，你们那边真的信心满满，我们这边已经垮了。小鹿在我们那是，小鹿的表情是什么样的？小鹿是，我说你有点激情，你眼睛要放光，你的目光要巨切。越来越激情，你说你燃起来。发烧了，谁发烧？你现在有什么症状吗？我感觉飘了，应该是甲流，我觉得。可不可以让陆哥另起一桌？我们做2桌吃。我们现在能不能先把小顾送回去啊？为什么让他上来呢？师傅，我们先去就近的医院。我帮你叫个车吧。师傅，这个上面这个紧急天窗能开开吗？这是啥？哎呀，这个我急点吧，这个，哎呀，这挺吓人的，这。哎，我这脸上这酒精啊，对，来点。师傅，你有口罩吗？你往后传。我感觉我也有点。真假的？真的。老舅，哎，把头套上，把头套上。可以吧 rapper 还是狠呐 ，rapper。你们觉得安全就行，我无所谓。